大家好哈，我是国立台北科技大学资工系陈彦宁哈。那今天我们希望能够介绍在机器学习应用在工业4.0以上的这个检测、分析跟辨识上的应用的其中一个主题就是这个分类器的这个使用哈。我们需要透过分类器它才能够把这个我们前述所讲到的这个特征归类来作为说我们要辨识分析的这个结果好，那所以我们呢先介绍一下什么是分类器好，在这个记忆学习里面呢，我们最主要要做的事情就是说基于我们前面上一次上课所讲到的这个对于目标检测的这些所抽取出来的特征，再对这些特征呢做这个聚类分析来做一个归类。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得到我们所希望辨识的分析的这个决策的这个结果好，从这个范例里面呢，我们可以看到有蓝点、红点跟紫点的这3群的这个类别这3个类别呢，我们要这3类别呢，其实主要是从特征萃取抽出来的这个结果。那我们要透过一种机器学习工具来把这3个类别呢做一个这个归类那传统的这个方式呢，我们可以找到一条线来把红色的这个聚类呢先分析出来再来要再找另外一条线呢，再去分析蓝色跟紫色的这个点，把它们正确的分成3群。而这分成3群的这个过程呢，这个东西就叫做分类器那所以说，而这些点呢，就是我们前述所介绍到的这个特征萃取的这个特征点的这个结果所以我们要把这些特征点呢开始加以做聚类分群的这个动作，我们称之为这个机器学习里面的分类器好，首先我们来介绍一下我们常见的这个分类器有一种叫 Cascade Classify这个我们常用的这个分类器呢，叫做这个 AdaBoost 这种分类器。它其实这种的观念呢，主要是说把这个简易的这些特征呢，开始把它分成大量的 stage。这每个 stage 呢，都是一个弱分类器这每一个弱分类器呢，开始把它串接在一起呢，它就会变成一个比较强健的这个分类器。而基本上呢，它的这个基本的观念呢，就是每一个 stage 的这个 classify 呢，它其实是一个把比较不可能特征先开始从前段开始，从前面的级数开始，直接就把它过滤掉。那到最后呢，留到越后面的这个特征呢，就是我们越正确准确越高的这个结果，就是我们越是我们所需要的这个辨识的这个分类结果那所以说呢，它每一个这个串接的这 classify 呢，它的这 hit rate 正确率以及 false alarm 呢，它都有它自己的这一个辨识率跟容错率。那接下来它把它串接在一起呢，它的辨识率呢就会开始做这个等比级数的增加。那接下来呢，它的错误率就越来越低。那最后呢，你就会得到相当好的这个辨识效果。而这个架构是相当简单，而且运算速度很快所以它呢很适合用在我们前面讲到的这一种叫 hair-like 的这一个分类器的这个运用所以我们来介绍一下它的原理是怎么做的这每一个 stage 呢，假设我们是目标影像，是像我们上一次上课所讲到的这个目标影像的特征的萃取出来的特征。那接下来它会透过每一个 stage 呢来做一个筛选。例如 stage 1呢，它的 hit rate 呢是 H。然后 hit rate 是 H， 那被筛掉的这个比率呢就是1减 false alarm rate 那接下来往下这个串接之后呢，就是每一级的这个 hit rate 呢就开始不断的这个等比级数的这个开始不断的改进。那接下来到了第 N 个 stage 的时候呢，它的这个 hit rate 呢就可以达到每一级的 hit rate 呢的这个成绩的这个结果。那最后呢，它的这个 false alarm rate 呢就会开始不断的这个一级一级的降到最低。也就是说呢，它可以从这个第一级的这一个最不可能的这个特征呢，先把它滤除掉再来在第2级再做另外一种特征的萃取再来在第3种特征的这一个分类到最后你第 N 种特征就可以把这些把这 N 种特征呢做一个这一个筛选分类之后那最后得到结果就是我们所希望归类的这个结果那我们最常见的应用呢就是说就用在我们的这个人脸的这个分析上面用 hair-like 的模型来做这个物件的抓取跟这个分类归类的这个动作尤其做物件检测，它的效果特别的好所以在这个例子里面呢，它的整体的 hit rate 呢是
的 H 次方哈，就是你的 n 级哈，你有几级，它就乘上几级哈。那再来你的 force element 呢，大概就是 F 的 n 次方哈，它就是说慢慢的会一直把 force element 不断降低哈，降到 n 次方 n 级就降到 n 次方的这个的程度哈。好，那接续前面的我们讲到 Cascade Classify 的分类器哈，那我们接下来再介绍一下哈，目前这个最近10年以来最流行的这个机器学的分类器称之为这个 Support Vector Machine 这是所谓的那个自向量机 SVM 分类器好，这自向量机分类器它其实的观念呢，其实就是希望它能够在空间找到一个超平面来把两群的以上的特征呢，把它做一个区分。那 SVM 这个向量机，它基本上呢，它其实是一个拥有相当强健的这个分类能力的这个监督式学习的这个演算法。比如说它其实可以做线性跟非线性的分类。那线性分类呢，意思是说你可以透过一条直线或是一条线性的平面，就可以将两群做分类。而非线性分类呢，主要说你的这个两群的聚类呢，它其实是需要一个非线性的这个归类，才有办法把它做区分的这个结果。基本上呢，我们再介绍一下SVM 是所谓的监督式学习它需要做一件事情，就是说你的样本需要做事先的训练也就是说我们需要一个训练集，而这个训练集呢，你需要先做一个这个样本的标记跟特征萃取标记的结果，然后你再对这个 SVM 的这个分类器呢，你再对它做这个模型的训练。也就是说呢，你需要让它把这个自向量机的模型的超平面的函数给透过这个训练样本集，把它给做一个事先的模型建立跟训练的这个动作。在完成这个模型训练动作之后呢，你取得了这些超平面的参数呢，它就可以直接帮你做这个物件的这特征分类的这个动作所以呢，我们要做这件事情的时候呢，我们的这个训练的这个过程呢，其实重点就是说，你要把这个正负样本里面的最大间隔的 hyperplane 超平面，来找出这样一个这个超平面来对你的样本能够对它做分两群的这个动作所以说它的最大间隔的超平面这个观念呢，就是例如像这张图我们可以来看到这是一个线性可分割的平面也就是说，在这个画面上呢，我们可以看到两群的这个物件特征，一群是这个叉字一群是这个圆点那这两群呢，其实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说它其实是可以线性分类的，因为应该是说它们距离够远，而且这两群呢，其实可以透过一条直线类型的这个分类平面来把它们做一个区隔。那线性可分类的 SVM 呢，称之为 Linear SVM， 也就是说它需要找一个 Linear 的 Hyperplane 来把这两群的剧烈特征呢，能够达到最大最远的这个区隔的效果。比如说这个 Hyperplane 呢，必须能够离两群的特征能够离到最远的这个位置称之为它的最佳化的 Optimal 的 Hyperplane 那所以说这一群的特征呢，主要它要做的事情就是说，你这两条虚线呢，其实是指的就是说你的这个类别的这个间隔线。那我们要在这个类别的这个间隔线里面呢，你找到离这两条虚线最远的那一条超平面就是我们要找到的这个线性可分割的这一个 hyperplane 的这个结果接下来我们来介绍一下由于在这一种特征分类的这一个问题的情况下呢，不一定全部的情况下都是可以将你的这些类别呢，用一个线性的 hyperplane 把它全部作为这个区分你的两群的特征点的问题那所以说呢，针对这一种我们像这个例子上面所看到这个情况我们可以看到呢，它的这个特征点的分布呢，其实是不规则的，而且呢，它们中间有互相穿插的这种情形。所以这种情况下呢，我们要找到这个 hyperplane 呢，其实应该是一个曲线应该是一个曲线呢，才能够正确的把这两群的这个类别呢，把它做一个这个分类的这个动作所以在 SVM 的这个问题呢，在处理这个问题呢，其实他们用的就是一种 kernel 的映射的技巧呢，来取得一个这个非线性的这个函数呢，让这一个线不可分的这种情况下呢，可以把它转换到高维度的这一种线性可分的这个状况。比如说，它是以做一个这个空间映射的这个方式呢，来把这两群呢，把它映射到这一种可以分群的这个平面的这个状况
好，那至于我们常见的这一种这种非线性的 kernel 呢，其实大概有这3种大概我们主要用到这个polynomial 这个主要是多维度的这一个函数拟合的这一种的方式来找一个多项式函数呢。那这函数的这个构成的平变呢，它可以把这2群呢用一个曲线的方式呢，把它做一个正确的这个归类的这个动作。那另外一种呢，如果函数无法解决的情况下，我们还可以做RBF 像高选的这一种高斯函数的分布来把这2群做一个用高斯近似函数方式呢，来做一个这一个hyperplane 的归类的这个动作。那第2种呢，就是一个 sigmoid 的函数的这个归类的方式这几种方式呢，其实它主要的观念呢，都是希望能够把低维的空间把它投射到一个高维度的空间，然后利用这种核函数呢来转换维度，来找到一个最佳的 hyperplane。那相对来讲呢，因为你要做一个映射转换，所以它的运算量会比较庞大一些但是以现在的这个运算平台来讲，它其实是在可能容忍的范围里面比如说这几种函数呢，其实不限于这几种非线性的这一个归类函数，其实要看我们最后抽特征之后呢，产生出来的这个样本呢，它的分布的情况，来找到一个最适合它的这个曲线这最适合它的曲线的这个函数呢，就可以找到最佳的这个归类的这一个效果好，那我们以我们前述所讲到的这个 HOG SVM 的这一种的分类的这个问题来讲在我们的这个人物的分类的情况下呢，我们其实是要从原始影像呢，对它做这 HOG histogram of gradient 的这个特征抽取，再把它映射到一个映射到一个这个维度的这一个的特征向量再把这特征向量来做标记训练，说它是人还是非人还是物体然后接下来再把这一群再把这一群特征的测能点呢，来把它归类成一个这个训练好的 SVM 的模型，归类它是人还是物那这样就是它 SVM 应用在这一种人物归类的这一种的这个应用的这个方式这就是说我们透过这一种把 HOG 特征的结果呢映射到 SVM 的这个的这个函数空间的平面里面，找到一个适合的 hyperplane 来把这个整个人能归类出它是不是能分类出人还是物的这个结果好，以上是我们今天对于这个整个工业摄影的这个分类器的这个特征萃取以及分类辨识的这个应用的这个介绍好，谢谢大家